中寮乡的永和国小这几年来积极推广自信教育，学校更加是针对着各项健康教育的宣导，特别结合着平板电脑来和学生互动，唔来当借此提升学生囡仔专注力和学习的兴趣，更加当地互因操作的过程当中，对得着科技时代脚步。重要方法，这是哪一种药品？所有学生认真听到老师的问题，在现实的时间内利用平板电脑来回答。中寮乡永和国小近几年来积极推广自信教育，学校更结合健康教育宣传，让原本较无趣味的宣导课程融入游戏当中来取代，是大大提升学生的学习兴趣。就刚刚在上个跟那个健康有关的宣导，然后用平板的时候就用游戏来教学，有点比较好玩，然后大家也比较学的比较多。如果像平常那样上课的话，觉得蛮无聊的，因为就只是听老师在那边讲话而已。然后这次用平板上课还可以玩，所以我觉得很稀奇。请我们的健体组长，融入那个健体的议题，然后设计题目，使用卡户的行动学习方式，增进小朋友呢对于建筑的议题呢会更加的了解。在校长的积极争取之下，希望学校内每一位学生都能有一台自己的平板电脑，让学生可以来学习操作，建筑出对上时代的脚步。因为我们校长呢积极的推动行动学习，所以呢我们现在呢一到六年级的每班老师他们都会使用平板进行教学。那据各个班级导师给予的回馈呢，收到小朋友运用平板教学的时候，他们的那种态度呢是非常积极的，然后在课业的学习上呢是有明显的成效进步这样子。我们运用的这个平板电脑，融合这个学生的答题抢答，让学习更加乐趣。那我们相信未来资讯科技是一个趋势，那孩子透过资讯科技，他能够让学习更有效率，能够学得更多。透过好好用心和重视，让学生可以有上完善的学习资源，并且随着科技时代的来到，让学生可以对上时代的进步体验，并且落实到上新形态的学习方式。记者刘双，差不多。